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洪恩，我是罗文宇，欢迎收看 Web TV 网络大明星。哇，欢迎小香，小香 ，Hello， 洪恩哥好，魏颖哥好，好久不见了。你最近很久不见了，因为最近小燕姐就是很照顾了，帮我弄很多 case 啊。哦，真的，很多人说你一开始发片的时候。听的声音以为你是陈奕迅，有什么看法？对，因为我之前唱歌真的就像奕迅。我打岔一下，你太敢讲。洪哥，你说。那个小虾，在外面呢。这位是。洪哥，你是？你是谁啊？你干嘛？这不是这样吧？已经招摇撞骗到这样子。我直接 cover 你的通告了。cover 我通告，你们怎么会看不出来？刚刚已经访问了一个多小时啊。对，他唱了好多你的歌啊。真的，真的，我们还是要正式跟观众朋友来解释一下这什么情况。应该是要跟观众朋友道歉吧。虽然刚刚是误会一场，但是还是跟我们所有网罗大明星的好朋友问好一下。网罗大明星的朋友，你们好哇！全部都到了，欢迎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 Gino。现在真的也是不得了，我在早餐店吃完 Gino 吃东西，然后他就Gino， 喂，我看你影片，你拍得很好，我说对，这么激动啊！哇，这真是我觉得是很特别的一种情谊啊，特别的缘分。对，好吧，节目一开始就先来一首，他用很多人的方式来模仿我的歌。我们 Q 到谁，你就用谁的声音，好不好？哇 ，OK， 尽量不要 Q 我不会的，这超难。Yeah， 爱情漫游，林宥嘉。哪怕时间不够，让你好好爱我。各位，忘了我犯的错。我咬字有。连看人也温柔，费玉清，就怕时间不够，有味，让你好好爱我，不管黑夜白昼，我会让你无泪无忧，时间慢慢走，像一个沙漏，爱细水长流。哇，不管天多冷，有你保着我，好厉害哦，也就觉得暖和。我和你一前一后，一左一右，在爱情漫游。张学友，我不会张学友，这是什么？你一个想要。最初的感动还留在心中，这个香雪混一点飞机的感觉。黄立行，黄立行，有一天我们走到底，还要牵你的手。谢谢。我觉得基本上你唱完 Gino 就想下车了。我觉得我必须说一句，不管大天模仿看几次都好看。哎呦，真的很厉害，传神，然后又长得很幽默。哎，你是在骂我？我在骂我们两个。好好好，直接教我们怎么模仿啊？哦，比方说卢广仲，其实你可以就是声音稍微有点憨厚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卢广仲。大家好，我是卢广仲。我是广仲。卢广仲，这尾音很重要。好想吃早餐。对，那萧敬腾你就要。麦克风，你就一定要拿在右边这个位置，有点有点。夜再黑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红着眼光熬着夜。谢谢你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我都想用世界隔绝世界。你是在整他还是？大家可以立刻秒换。我其实晚上我也想笑，也要唱。刚唱歌很欢乐，那 Gino 今天你来也不能弱掉。对，好，真金不怕火。其实我是有准备。哎呦 ，OK， 哪里来的勇气？对呀。是不是得了 Say Sorry 的病？每每遇见我就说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可以继续爱你。的关系妄想着未完待续，哪里来的勇气？我不敢继续爱你，编织的爱情呼吸里只剩压抑。哪里来的勇气？我可愿继续爱你，继续爱你。习惯的关系分开后能否继续？哪里来的勇气？也许我继续爱你，最坏的结局就到。接另外一首歌 ，One Two， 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也许有天会情不自禁，
想念却让自己哭了自己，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。我是哈林庾澄庆，没事多喝水。但我觉得今天 Gino 还是来了，我觉得还是要访问一下他。我觉得大家都排不赢我。不是啊，喂，只留这边的话，这要剪掉啦，没有，这不是这样子。我们绝对断章取义。没有，你以为他们会照你想剪的剪？不是，你没看我说话很小心。所以其实我们自己设定的目标是我们起码一个礼拜要上一支影片，会有压力。从那时候开始，你要成为什么，你必须要在现在付上代价才有可能。小人物大道理。所以观众朋友，你给我听好了。哎呦，你给我听好，听好，想哭就要笑，笑。其实你知道，烦恼会解决烦恼，写的刚来到。就忘掉，渺小的控诉只是证明生活并不无聊。来宾请掌声鼓励鼓励，谢谢我们的陈奕迅陈大哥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陈奕迅。谁是你认得出来谁是小虾？小虾吗？重哎、欸 okay. 小虾他们是肌肉伙伴，谢谢你们没认错。哇 okay, ，OK， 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有请同学，哎，过关。同学，请问一下，那这边有哪一个是小虾？这个。哇，人气之高哎、哦，人气、哦。真的吗？那证明了你跟我一点都不像嘛。真的不一样哎。哇，一点都不像嘛。你知道小虾吗？你知道小虾吗？主持人气大考验。这两个前面哪一个？这个。哦。好了，你从今以后不要再模仿小虾了，不会再模仿了。你就是你自己，我都花钱整你。我们两个其实就是长得不像哦。对呀、啊，这是好事。你就是 Gino， 我就是香蕉。我不是配，差太多。那最后呢，我觉得要送大家一个礼物，那礼物真的是独一无二。没错，就是难得跟 Gino 要合照一张拍立得，出一个题目。题目就是呢，我在这次《网络大明星》里面有一个模仿的桥段，唱了《爱情漫游》这首歌，里面到底模仿了哪几个艺人？只要讲出三个就可以。三个，蛮容易的嘛。够清楚了吧？很简单。对，很简单的。很简单。好不好？《网络大明星》三个。